蓝梦岛东边的区域都是森林，没法去，所以我们就到山顶去看日出。在山顶的时候，我们发现岛的西边有一片当地人的海滩，有很多的渔船，所以我们就往那边突过去了。很安静，几乎没有人。海滩边上有一些当地人在捞海藻，所以我觉得这个地方应该目前没有那么商业，甚至都有点偏农业了。点了杯咖啡，然后躺了会儿，感觉非常惬意。车来啦！中午团完房之后就要离开蓝梦岛了，还是这辆出租货车载着我们。12点的船，所以吃了个 brunch 之后就收拾行李，然后坐上了这辆熟悉的出租货车去码头了。说是码头，其实也是当地很有名的蘑菇海滩，还是这种纯人工的方式运行李。白白的蓝梦岛，来的时候充满了未知，走的时候就有点不舍了。回到熟悉的散用码头，然后我们的司机已经在等着我们了。这次订的是金巴兰的 Coronton 的一个度假村，这边都是独栋的很多建筑。听到底，大家看一下我们在金巴兰住的酒店，这是一个商场房，然后进来之后，这里面是卫生间，有一个浴缸，然后很宽敞。因为海边的蚊虫其实更多，所以这个蚊帐真救了命了。外大海的方向，一会儿我们去看看。从酒店出去，这边就是海。金巴兰海滩怎么说呢？就是地理位置好吧，沙滩品质非常的二流。在这儿躺着真的很舒服，看着金巴兰的海滩，吃一个地道的印尼烤鱼。先尝尝这鱿鱼，刷的是甜辣酱，尝尝这小贝壳，这个鱼肉，今天的重点啊！哇，这鱼好香，鲜。今天想跟大家来讲一讲印尼的住宿。现在大家应该都清楚了，我在印尼主要去了2个区域玩，一个是爪哇岛日惹这边，还有一个是巴厘岛。爪哇岛这边我其实是建议大家去住好一点的酒店的。首先的话呢，就是价格，这边的酒店的价格也不贵，5星级酒店的话差不多600-700一晚，有早餐的那种。我觉得体验是非常好的，因为同价位的5星级酒店，可能别的地方就得1-2千了，这块还是很值得一住的。其次就是这边的旅游业并不是很发达，所以你的住宿环境啊，包括你的可能吃饭都在酒店解决是非常重要的。那如果你住的酒店很一般的，整个体验就会断崖式下滑。在巴厘岛这边住宿，我觉得是分2种的，一个是酒店，一个就是民宿，比如 homestay 这种。我个人的话，在巴厘岛就没有住那种奢华型的酒店了，一晚上好几千的那种。当然有一种玩法就是去巴厘岛享受酒店，然后全包式的，每天可能看看海景，早中午早饭、中饭、晚饭全包了，然后很舒服的那种，很享受的感觉。我其实也很想去体验那样的旅行，但这次我不是把重点关注在这方面。我相对来说住的酒店一般都是4星级酒店，差不多400-500一晚包早餐。住的民宿的话，价格都在200左右。这个价位的，我觉得住的是比较舒服的。基本上我的所有的住宿都是包括早餐的。关于早餐这个事儿的话，我还想再说一下，每个人的口味不一样吧。但是我跟我妈妈一起去，我妈妈其实不是很能接受印尼的食物，所以早餐对我们来说就非常的重要。没有早餐，可能这一天的吃饭就是很大的一个问题了。如果酒店有早餐，尤其是自助早餐，那怎么着都能找到自己喜欢吃的，或者是能勉强吃的那种类型的饭，那就会舒服很多。巴厘岛这边的话，如果你住在乌布，民宿也很方便，当然民宿也会提供午饭，哪怕它不提供午饭，可能你在步行范围之内就可以找到可能4-5家不同风格的食物，这样的话你至少还有挑选的空间。那如果你在海滩区域，你
酒店没有买早饭，你出去找都费劲，除非你自己准备了一些，比如面包啊、方便面之类的，你早上可以吃。如果你想说出去找早餐店的，这个情况跟国内可是完全不一样的。至于推荐住宿这块，我本来想给大家推荐一下的，但是这个东西怎么说，我再去看我当时订的这些房吧，价格也不太一样了，而且也不一定你订的时候也是这个价位，那价位不同，其实它的这个心理预期的感觉就不一样啊。就怎么讲，关于找住宿这边，我觉得大家其实还是要用一下 Booking 和 Agoda 这种全球性的订房软件。因为我看国内的携程啊和飞猪之类的订房好像的确评价不是很多，也不是很全面。价格的话其实倒是没差多少，但是如果你想看点评论的，可能还是需要自己想想办法了。我觉得首先就是你的定位要统一了，就因为像我这种长期的游客并不多，如果我就去玩7天，那我可能3天泡酒店，我想住的舒服一点，那你就闭眼去找那些5星级甚至6星级的度假村都不会有问题，因为这边酒店业很发达。那如果说你说我白天可能出去玩的多，晚上回来酒店我就住宿，我不想说花那么多钱在一晚上住宿上，那可能你住4星级酒店就比较好了。那比如说你说我就想体验体验当地人的那种房子是什么样的，然后我觉得那种民宿的话也很舒服，环境也很好，因为那种小花园的感觉确实跟大酒店也不一样，而且房东跟你的关系也是很亲切的，就有一种在地人的感觉，不是好像就去到此一游了的。那可能你也需要做个心理准备，那边的旅游业很发达，所以民宿的卫生和干净都会有专门的人去打扫的，其实跟国内的民宿差不多，但是因为它很多开放式的阳台，所以肯定会有一些壁虎啊，甚至虫子。如果你特别介意的话，慎重。我挺害怕的，但后来我也习惯了。